肺癌不只是咳嗽，如果有这3种表现，尽早查查肺，可能是癌症前兆。张阿姨今年40岁，在街坊邻居看来，张阿姨是一个苦命的人。张阿姨一个人将儿子抚养长大，结果10几岁因为患病去世。丈夫游手好闲，吸烟成瘾，嗜酒好赌，是当地出了名的老油条。张阿姨每天要伺候他日常生活，空闲时候就去饭店打零工赚钱维持生计。张阿姨的情况已经不允许她再出任何意外了，但麻绳专挑细处断，厄运专找苦命人。张阿姨确诊了肺癌。事情还要从1个月前说起，张阿姨出现了一些不适症状，持续发热，体温烧到39摄氏度。刚开始张阿姨以为是简单的感冒发烧，为了省钱连药都没买，想着多喝点水出些汗就能退烧。但过了1天1夜依旧没退烧，张阿姨坚持不下去了，才去药店买退烧药。吃了退烧药后，体温倒是慢慢降了下来，但体温没过多久又逐渐升高，体温忽高忽低，持续了好久。在这期间，张阿姨还出现了其他症状。张阿姨越发感觉到呼吸急促、气短，偶尔出现喘鸣。咳痰时也发现其中有血丝，发展到后面直接咳血。张阿姨虽是个苦命人，但她不认命。张阿姨意识到自己的病不是感冒发热这么简单，即使知道要花很多钱，她也要弄清楚自己得了什么病。到了医院，医生仔细询问了具体情况，听诊肺部有单侧哮鸣音。医生猜测张阿姨的情况并不好，为了确诊进行了相关检查。CT 检查结果呈现出不规则且边缘有毛刺的结节。血液检查结果显示癌胚抗原、细胞角蛋白19片段抗原等多种肿瘤标记物，后通过对肺活体组织检查，结果为阳性。张阿姨确诊为肺癌，而且已经是中晚期。肺癌？怎么可能？是不是误诊了？肺癌不是会咳嗽吗？我都没有咳嗽过，在张阿姨的认知里，发生肺癌会出现咳嗽症状，但肺癌不只是咳嗽。患上肺癌还会出现其他症状的，比如你出现的呼吸困难、发热、咳血等都是肺癌的前兆。医生说完后，张阿姨变得异常冷静，好像已经接受了自己的命运。后续医生了解张阿姨患病的原因，张阿姨没什么不良生活习惯，长期吸二手烟是她患病主要的危险因素，因为她的丈夫吸烟，她工作的环境也属于二手烟环境。治疗肺癌并非易事，不管是生活环境还是金钱、身体情况，张阿姨都需要努力抗争。很多人都跟张阿姨一样，认为肺癌的症状是咳嗽。当然有部分患者是，还有些患者会出现其他症状，因此不能把咳嗽当作肺癌来临的唯一征兆。肺癌不只是咳嗽，如果身体出现这3种表现，尽早查查肺，可能是癌症前兆。1、引发肺癌的原因。肺癌是发生在肺部支原体黏膜、腺体等部位的恶性肿瘤。大家虽知道这一疾病，但没有发生在自己身上，就不会知道此病给患者及家庭带来多大的伤害，有可能倾家荡产，最终也换不来健康的身体。肺癌是我国发病率非常高的疾病，据相关数据显示，2020年我国新发癌症病例约457万，肺癌病例就占据82万。死亡率则是最高。2020年的数据显示，我国有300万人因癌症而死，因肺癌而死的占71万。简单话来说，就是100个因癌症而死的人中有23个是因为肺癌。肺癌有多可怕？根据以上数据分析，可想而知。为了降低患病的风险，我们要找出引发肺癌的相关因素，在日常生活中积极采取预防措施。吸烟是引发肺癌最常见的原因，每个香烟盒上都写着吸烟有害健康，但烟民们从来不会把这句话放在心上，即使知道吸烟会引发肺部疾病，患上肺炎、慢阻肺等疾病，出现咳嗽、咳痰等症状，也依旧不会停止吸烟，可能等到最后患上肺癌才会停止，但这个时候挽回已经为时已晚了。香烟中的尼古丁、焦油等多种有害物质从鼻腔、口腔通过呼吸道进入肺部，刺激肺部黏膜及腺体，在长期影响下，肺部细胞及组织发生病变，从而引发肺癌。
而引发肺癌风险的高低就取决于每天吸烟量及吸烟年数。与不吸烟的人相比，吸烟指数在20以上的人，其患肺癌的风险要高出10到20倍。吸烟这一致病因素是大家所了解的，而二手烟的危害往往了解尚浅，甚至很多烟民没有意识到自己吸烟还会给别人带来伤害。二手烟又叫被动吸烟，吸烟者吸烟时吐出的烟雾，非吸烟者被动吸入的烟雾，这就是二手烟的形成。张阿姨的丈夫吸烟时，她在旁边就会被吸上二手烟。二手烟的危害并不亚于一手烟，有研究显示，一个不吸烟的人如果每天吸二手烟15分钟，时间长达1年，其危害相当于自己吸烟。二手烟的危害不仅仅是肺癌，还会增加其他疾病的风险，比如咽炎、鼻炎、口腔癌等，患中风及心脑血管疾病的风险也会增加。空气污染虽不如烟草致癌那么明显，但它也确实是一种能够引发肺癌的致病因素。国际期刊《自然》中就有相关研究，每年有100万人因空气污染而死，其中有25万人是因为肺癌。空气污染是很多人忽视的地方，比如雾霾天气、经常在外面活动、运动等。长期吸入 PM2.5 会导致肺细胞中的基因突变，增加癌变的风险。职业接触也是影响因素之一。工作环境中有时棉氡、坯、铬、煤烟等致癌因子，如果没有做好保护措施，长期接触就会增加患肺癌的风险。从事烹饪这一方面的职业，油烟也是危险因素之一。遗传因素的影响是无法改变的，许多疾病都有遗传因素的作用，肺癌也不例外。父母、兄弟姐妹等直系亲属患上肺癌，与正常人相比，其后代患肺癌的可能性会增加2倍。本身患有肺部基础疾病的人群也要注意，如慢性肺炎、慢阻肺等，如果未及时进行治疗，炎症发展也会增加患肺癌的风险。肺癌的基本病因已经了解，肺癌的发生往往不是单一的，而是由多种因素共同影响。患上肺癌会出现一些症状，要注意的是，不只是出现咳嗽，还会出现这3种表现。出现这3种表现有可能是肺癌前兆。多数患者早期会出现咳嗽，这是最常见的症状之一，表现为阵发性刺激性干咳。出现咳嗽是因为癌细胞侵犯到了气管或支气管，刺激周围部位及黏膜所致，有可能是因为肿瘤导致免疫力低下，引发了肺炎所致。也因为咳嗽是肺癌最常见的症状，很多人认为没出现咳嗽就肯定不是肺癌，还有些人当作是普通的感冒，错过最佳治疗时机。肺癌不只是咳嗽，当出现这3种症状时，应及早查查肺部有可能肺癌发出的信号。第一，重表现，发热。肺癌早期会出现发热的症状，此为肿瘤热，一方面是因为肿瘤堵塞气管所致，另一方面有可能是发生了感染性发烧。癌细胞在生长扩散过程中会消耗人体大量能量，造成免疫力下降，出现全身乏力、营养不良、贫血、发热等症状。发热体温可达40摄氏度，持续时间长，多夜间发作。即使服用退烧药快速降温后，短时间内又会发热。早期患者往往不会重视，以为是简单的炎症感染。如果出现反复发烧、高烧不退等情况时，及时去医院就诊。第二，重表现，呼吸困难。肺癌早期患者会出现气短气促、喘息等症状，严重者呼吸困难。肿瘤堵塞在呼吸道，阻止肺部进行气体交换。更何况因为癌细胞的侵袭，肺部功能早已下降，肺换气功能也出现障碍。还有可能是因为肿瘤导致肺部感染，肺部组织水肿也会影响肺换气功能。第三，重表现，咳血。患者刚开始只出现痰中带血丝，慢慢的随着时间的发展，血块会越来越多，逐渐在咳嗽时就会咳出大量血块，这也是肺癌最具有提示意义的症状。一方面是因为癌细胞坏死出血，另一方面是癌细胞侵袭呼吸道的血管，导致血管破裂而引发咳血。在日常生活中，如果出现咳嗽、咳血、呼吸困难、发热等不适症状时，
发现异常应及时去医院就诊，查一查肺，有可能是肺癌的征兆。早期筛查方法推荐为肺部 CT， 相比 X 线检查，发现病灶能更清晰明显。张阿姨的例子是不幸的，通过她的例子，我们也学到了许多关于肺癌的相关知识，了解了肺癌的患病原因。我们在日常生活中要积极采取预防措施，比如戒烟，做好防护措施，治疗基础疾病等。患上肺癌会相继出现一些症状，这是身体发出的求救信号，我们要引起高度重视。不只是咳嗽，当出现发热、呼吸困难、咳血等症状时，都要及时就诊，排查疾病。肺癌虽是发病率和死亡率非常高的疾病，但只要我们积极预防，积极做好筛查工作，一定能降低其患病风险。